看球赛时，让人印象深刻的，除了各个球员的精湛表现外，就是周围那一整片绿油油的草坪了。在球场上，草皮占全场面积60%，这些草坪除了是让场地美观之外，也是为了保护球员的脚踝和膝盖，因为与地面隔开了一层，不会直接接触到，使得外野手扑接或是滑接时可以有所缓冲，避免受到伤害。球场使用的草皮有分天然和人工两种，人工草皮就是使用塑胶制成的，天然草皮用的是什么草呢？使用的草有两种，分别是适应高温的百慕达草和适应低温的黑麦草。百慕达草不但茎叶密集且具有匍匐性，所形成的草皮会有一定的厚度在，是非常理想的草种，但是在低温时生长速度会减缓，所以冬季就会种植黑麦草，维持球场上的草皮一直呈现绿油油的状态。台湾的棒球场以往都是使用土壤来种植草皮，但是土壤不仅排水不良，吸到饱和后还会形成一滩积水。之后发现国外都是使用沙来种草，不但利于排水，也不会使草皮过于坚硬，甚至减少了许多害虫。所以现今台湾也都改用沙子来种植草皮了。种草的步骤分别是植草、铺沙、喷药、施肥、洒水、割草。割草的目的是为了使草能够持续长出绿叶，草皮的下层才能更加紧实。铺好草皮的养护也非常重要，除了定期的割草洒水外，也需要充足的阳光。但是台湾的球场在建造时都没有顾虑到草皮需要日晒的部分，使得本垒后方的草皮因为日晒不足而无法顺利生长，所以需要花费更多心力来养护这片草皮。相较之下，人工草皮的养护就不受天候及场地的限制，只需要补颗粒及机械式的保养就行了。这边来补充说明一下，补颗粒的用意是为了塞入人工草的根部，使其挺立，让人工草皮的草不会被轻易的踩平。既然天然草皮的养护要顾虑的事情那么多，那为什么不使用人工草皮呢？难道是太贵了吗？先来了解一下草坪的施工费用吧。天然草皮每平方公尺大约是1200元，人工草皮每平方公尺大约是3500元，价格可是相差了将近3倍呢。但别忘了还有草皮养护的费用哦。天然草皮每年的养护费大约400万元，人工草皮每年的养护费大约100万元，这样到底哪一个比较贵呢？没关系，我们来整理一下。每个球场都会需要12000平方公尺的草皮，草皮平均的使用年限为6年，所以12000平方公尺的草皮施工费用，再加上6年的养护费用，天然草皮大约3840万元，人工草皮大约4800万元。相较之下，反而是天然草皮比较便宜呢。但是不仅仅是因为比较便宜而选用天然草皮的哦。天然草皮比人工草皮还要柔软，也较有弹性，更能好好的保护球员的脚踝和膝盖。还有一点要提醒，人工草皮虽然不受气候及天气的影响，但是也没办法随时想用就用的哦，也还是需要时间来维护场地，这样才能持续使用至少6年哦。所以除了种植，后续的草皮保养也相当的重要。在国外的棒球场，每安排一场棒球赛时，也会一并安排草皮养护的时间，会让草皮有充分的时间养护，使得每一场比赛草皮的状况都非常良好。但是在台湾的棒球场却不是这样，有的时候每一场比赛的间隔时间很短，仅能做简单的保养，在过度的使用下，草皮的生长也变慢许多。草皮的状态与时间成本是成正比的，即使是更换成人工草皮，也还是需要时间来保养，来维持一定年限的使用。所以草皮状态的好坏还是取决于是否有充足的时间来养护呢。如果有任何想知道的棒球主题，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，也请大家多多订阅麦卡贝运动频道棒球 Inside 番外篇，我们下次见。